去庙里？你在跟我开玩笑吗？哎呦，跟我走就对了，那边有很多很可爱的猫咪哦，而且是可以让你赚大钱的招财猫。那招财猫在哪里啊？那边超多的，好可爱，好可爱哦！这几千只了吧？对啊，可是我们应该要小声点。对呀，哎，怎么那么可爱？你看，你看，每个大小不同哎，超可爱的。怎么从这么小到这么大只都有？对，凯奇，你看，好可爱哦，超可爱的。哇，这边好多猫。你知道这里呢是招财猫的发源地吗？发源地为什么？因为呢就是有一个传说，就是说有一个古代的人，有一天他就来到了这个寺庙，然后就看到有一只白猫就是在招他过来，觉得哎好像有什么事情，然后就走过来了。然后呢外面就突然间狂风暴雨，然后他就觉得是这只猫就是让他背过了这一场雨，所以呢这个故事呢就开始在这里传开了，然后就很多人来这里供奉这个招财猫。他当初那只小白猫招他进来举的手，跟现在招财猫举的手是不一样的呀。你很聪明哎，对，真的，因为大家左招人嘛，没错，右招财，没错，所以呢，很多商人都会来这里招财，就是买一只猫回去供奉，或者是放在这里供奉都可以。所以是我们也可以买了一只猫带回家嘛？对啊，赶紧买啦！可是呢，这里还有很多小细节，我要带你去看看。小细节，我们先去找找。小细节，对呀、啊，你有没有看到？你有没有看到什么小细节？你先数数多少只？就是有两只招财猫嘛。所以你没看到哎？你有没有看到上面的那个招财猫隔壁还有两只？哎，很像真猫一样的。我完全感受到那个注视。对，哇！不过我觉得很奇怪，你有看到吗？它真招财猫旁边还有牛跟猪，为什么？你觉得它是一个什么？牛跟猪，然后还有老鼠，还有。猴子，你是说十二生肖？对呀、啊，你有没有听过十二生肖的故事？有啊，可是不对啊，因为十二生肖当初老鼠没有跟猫咪讲那个资讯嘛，所以猫咪就没办法进十二生肖的名单啊。你很有知识，可是那这样那为什么你要给我解释啊？他就是 miss 掉了，他没有进去十二生肖，所以呢，人家就想说要补偿他，然后就放他在这里供奉。哇，日本人真的很有心，真的。可是那这样我的财谁要来弥补？我们现在就去招财，招财猫。在庙里参拜完后，可以选择买一个招财猫供奉在庙里，也可以买回家，让它帮你在家里招财纳福。现场各种尺寸的招财猫应有尽有，真的好想买一整组回家哦。除了可以把卡哇伊的招财猫带回家，庙方每年也会推出不同主题的会马，像今年他们就让山猪和招财猫同框，也是萌度破表，超可爱。这肯定是我去过最少女心的寺庙了。